阿妹，总有一年，佢会老唔讲嘅，也下挨睇花界，也个辛苦系有价值的。身在一片漆黑的哑口，洒下永恒真爱的火种，点亮每个需要的角落，期待被触碰。爱的诗篇，一续之恋，字句间的信任多甜美。爱的诗篇，幸福泉源，刻下誓言，直到永远，不熄灭。我嘅花，係天初嘅花而已。你还在有衰啊！哪天我把你做都不行，你爹别手快啊！不要盘问戏，出来大外不死啊！出来，太高温了，大，难空前面几张红，你敢中就敢动啊！你我很要张小叔子，讲，你们不让三中站起出来，大妹不会死呀！老叔啊，姐啊，狗毛啊！那个事情哦，终于想清楚了。哎呦，真的总等过去，结果啦，他面子瞎死啦！哎呦，甘心哦，还拢在边啊你啊！有。阿妈，阿基人两三样要多样咯。更要有多样咯？嘿呀，你做乜嘢呀？我唔要老人讲啊，我老一街坊送公文啊，还要同阿同事的sản婦啊、孫生啊拿本夾本樣，夾本樣都要離沙做內講啊，跟兩沙都要離沙做嘛。我要到了做乜啊？做阿飛阿老公同好啦嘛啦，係咪？亞路。生意的投入就會按的呀，人家很行就行啊。哦，那都俺唔想都不卡靠腳泡茶的。我可能是調試的呐。我老公講幾多遍呢？很刁鑽的就較好啊，又唔通。我同講過的咩？我搶我錯人，冇到三方讓我做人咯。你喺我刁鑽的坐辦公室咯，冇兩年啦，我個人都冇出了，還喺三方較刺眼啦。三方吼，三方，晒啊都是三方。你唔知吼，三方嘅空人馬該福利金哦。三方啊，我看過水路的啦，彼處啦，還有山竹啦，蒙講的乜嘅呀，福利啦。爸，好，那用一下。我看啦，哎呦，人家就一下教嘅，老闆日本時才學嘅，冇窮樣呢，唔定㗎，將起滿廿個啦，好冇？哦，爸，唔聽講你出去上學了？係啊。去上學係咪中獎啊？當然獎嘅呀。好，佢啊，唔但唱空氣好喎，
树的一条比一条啊，行较高行较歹呢。无去的人啊，唔知啦。还有哦，嘅树的啊，我老人讲法呢。老人讲法。嗯。爸，我当想我去上方看你种嘅树诶。哦，小我听阿爸去哦。不过唔要读书嘿。阿妈，唔好嫌弃的啦。妈因讲唔嫌弃，阿姐，唔不用输家嘿。嗯。咱好听吼，就听听去呐。姐。阿明搞太没法，你记得吗？乜該福利啊？啊，係啦係啦。了嘞。来，试试。嘿嘿。阿爸，行開嘅點位啦，有冇行咁慢哦？行山路啊，莫談價。我偏喊人嘅頭皮一步步嘅慢慢嚟行。 真行嘅遠，行嘅久啊！從眾多人夾吼，等下會開到迄個滾。唔過我又冇輸到添。哦，很舒爽哦。係啊，唔該，入山鄉啊，要安靜嘅風景啊。嗱，冇看到嗰隻大索啊！來，聽阿爸行。入山嘅啊！ 也唔知幾多千年，幾多萬年。而然啊，有馬爭幾十年嘅天天。爸，大概來到要山檔，行嘛，吃鹽就點心下了。我蠻好食回來。天冇晒影嘅呢？呀，喺山呢都會食神。 等下，弄啥嘢行得太時間啦，就算睇到眼了，爸媽看唔到。是嘅哦。入山林，我到水去捉起了，變到細海，到天來後啊不出了，慢慢的流下去。而在山下呢，做的是暗槍裡的水，就會暗的。爸，作為頭路啊。 就係政府一片山林啊！爸，你行唔會很強哦？好嘞好嘞，我本人未談到，要講爸都發福。拄我記嘛？來，坐在那這。要番薯啊，有比萝卜卡卡好吃嗎？你有冇按鈕嗎？因為啊。 人家條行嚟按沿的路，當然是去萝卜較好食啦。人做人啊，做什啊，大病，得多嘅東西啊，將我以後通享，對冇？他已經會畢業啦，是啦。 同嚟講阿超姐，
长期穷药，上到这高啊，然后就看到这些，大概就。哎，唔老爱看人呀吧，吼，给伊妈乖乖阿姨吼，主人诶注意点哦，看人爸吼，然后佮讲话的时候哦，给我安尼笑眯眯的嘛，吼，给个给我数啊，有安尼名来名去嘛。爸，山东迄咩总计有福利金啊？做嘛我冇难呢？因为阿妹讲，阿飞爸分福利金上去啊，我给阿飞叫做微信，我爱注意山东迄咩也有福利金啊。亚山乡哪个有乜嘅福利金啊？啲福利金啊，到廿尾啊打麻行啦。哎呦，唔听这样样个了，不要把带到山东过去。哪会出生呢？到底都冇本入去。阿爸，有用的咯。冇乜嘅啦，嘿唔咩啊？伢妈妈叫到個媽人用。行嘞，哎呦，老孙呢？瞅料一下。哎呦，阿江啊，你要按强按背呀，法度哦，按酱呢。真的哦。真紧的啦，啊，双毛便宜啦。你阿摆吼，一定会出名的呢。钱呢？莫做生意的面头钱啊，因好落去啦。还莫学袂讲啦，咱本样就教法度的啦。咱看按做生意的法度哦，冇人家像你阿江哦，法度按好呢。你好啊，在皮呢。因讲哦，有好字体，太阳个好天体啦。咱来你也用办的，推社会要会做事嘞啊，还按手嘞。我第一餐的可咪较好钓的么？正来做打算。来看是有参细啊，安尼等等带来看欣赏好诶。来，我看睇书呀。好，吃。放起来了，来。哎，多少？爸爸阿姨看欣赏啊，来上桌坐来。好，好，看是谁哦？喂，今日还好。我赶苦嘛，忍耐下，反正就会到位啦。阿爸，你讲行山用总得用手的，唔总嘛该行人叫啦。爸讲的吧，你有躺落去，安尼真好啊。
平常的世界啦，一步步的去走出来。耶稣很多咩，把在你看身上，改革的世界，现在改啊！你好啦，我接到嘅。还在更加努力，开创梦想公园嘅。爱的诗篇，幸福全员。平常的世界啦，一步步的去走出来。耶稣很多咩，把在你看身上，改革的世界，现在改啊！你好啦，我接到嘅。昨日的细日的也唔好吐，昨日的嘛个鸭啊，你莫激动嘅做哪就受得暗呢？阿妹，阿爸佢帮我压人呢。阿爸佢喊我睡得冇嘅身上，嫌空起来拢系困偏呢。佢都辛苦呢。哎呀，阿昨日激动嘅，你两只也做按上好啊。会啦，没洗面，我去洗冇啦。快啲啦，阿姐，唔好夹夹水吼。阿姐，阿妹问哦，你迄个去山洞啊，有看到马街冇？哈？有啊，嗰山峰啊，都好高哦。嗰山啊，洞牆、洞高呢。还有啊，阿爸佢條種嘅樹啊，還有斜斜嘅呢。哎，唔免問你好高冇啦。阿妹迄問吼，有看到嘛奇怪的阿姨冇啦？哦，阿妹，嗰山洞啊，有棟到阿爸叫我做細個阿伯啊，冇看到乜嘅奇怪的阿姨。錯嘞，阿妹。嗰狐狸精啊，沒得到上空啦，係得到阿妹眼跳那地度啦。講我小屁，夾夾水。哦。水空起來偏舒服咧。阿妹。做乜嘅啦？真係偏好咧，唔做得拖埋去地方看看啊嘛。唔得看嘛呢？想看個情人。實在喲，講係冇辦法當唔識啦。誒，喺那邊咯，就喺那裡啊，我唔見睇咧，我幫你買咗嘛。買咗嘛？喂，過來，幹嘛？你不知道這裡是文館的嗎？你不可以進來啊！很有錢哦，你這個人係哪個？我你在做乜幹啊？你是誰啊？我是他朋友。你又是誰？你是誰？你不要欺負人哦，隔壁有警察局哦。剛剛好兩個一起打。警察來了！哎。好的，我們就退了。有用的嗎？有用的啦，阿子生。你係陳明哲，你係乜改名啊？人都潘秋生，你做得很愛阿醬啊？阿醬。跟阿
会做这黑面阿菜吗？好啊。用头摆无看到你咯。哦，你爸来了出生里啦，不卡上班了。你来了读书，你喺3年甲班嘅哦。按拄好，俺们喺3年甲班嘅呢，该缘迄同好。真的啊？你喺哪来了替一个朋友诶？奇怪，家下你做嘛该应天电来啊？阿菜，你做这将来看，你刚好买个蜡笔吗？蜡笔？你冇买蜡笔啊？你冇买蜡笔？这蜡笔喺马上买走哦。爸。爸，天个热啊，我去散行嘞。爸有一项东西要送。我考试又冇得名，做乜该送来东西啊？爸做主讲要送的呀。来，打开来呀。蜡笔嘞，我喊爸到帮你买嘢呢。生意老给买转来啦，你等当叫的哈。嗯。爸，什么你啊？妈，唔係你買呢？買冇人去講啊！佢阿妹冇買咧。唉，冇相干啦，你主講係捱買本的呀。房車啦，捱到3趟，而家打唔落嚟啊！做在做出家喜歡的事情啊，係真有限的。阿姐，你係喜歡畫圖的畫，做好好的畫，對咯？愛啲。6连甲班潘朝生，6连甲班潘朝生，请立即到校长室来。阿姐，严峰呀，请你去送马街啊。俺妹唔ดี啊，以往找你潘朝生，你死定了。你才死定了啦！对啊，潘朝生胆子那么小，你别吓他啦。以往找他一定没什么好事的。你是讲啦，阿姐，来找你去。我们跟去看看。高中先生，一天阿将唔输到，太严太凉啊！我做以后一定怕要死啦。爱的诗篇，幸福全圆。好歹势哦，高中先生，一天阿将唔输到，太严太凉啊！我做以后一定怕要死啦。潘太太，你别紧张，朝生他没有做错什么事，我请你来不是要你责罚他的。你讲嘛啦？高中讲唔会罚奖啦。哦，高中先生安子说，感谢哦，感谢感谢。其实潘太太，我今天请你来不是坏事，是好事。你们家的朝生啊，在上美术课时画的图都非常的好，被老师送去参展了。昨天成绩公布，还得县里的第1名哦。这是我们学校有史以来第一次学生得到这么好的成绩。啊！
嫌咯。高总讲啊啦，高总讲阿蒋给发个图得了全县第1名呢。拜托高总讲几步路，唔让伊去发。高总嘅意思就安用啦。哦，高总，阿蒋吼，要第1奖吼，全系老师都要搞啦，高总也都要搞啦，安尼。像曹生这样有天分的孩子啊，实在不可多得，实在不应该让他的才华被埋没了。希望你让他继续升中学。曹生这孩子一定会在美术领域有很好的成就。高总讲啊，向阿妹好好的培养阿蒋，就要帮阿蒋读初中啦，帮佢画图，下摆技术都有成就。哦，有啦，我哋吼一定要帮阿蒋读初中。佮细人的吼，最好读书啊，长大吼才会出头，唔会像我们安尼吼，安尼一直拿锄头啦。曹生，你一定要在美术科目努力学习哦，千万不要让校长失望了。潘太太叨扰了，曹生放学了，你也可以回家了。高总，哎呦，莫啰嗦啊，也紧来滴啦。高总安子些啊哈，那个我们先走了哈。好，安子些。高总哦，摆把强悍的，俺老多妈个事情，我变来变去，安尼洗出无多，这位娘好搞，嗨，俺老多发生那个事情嘛？阿妹，阿像全县第1名呢，无听高总讲，他们是有高啊，你给鸳鸯的呢，给一种奖创鸳鸯的呢，俺老讲啦，伊高总吼讲家个俺是做俺的，你读初中以后啊，俺没本画图啊。这画图哦，这莫做是轻松咩？阿人讲哦，你这个莫顾好，你莫做吼。这天公伯哦，莫本家一摆记起哦。不过阿妹，娘啊，高中我本钱去读书呢，没去画图呢。以后是穿太钱啊，你要都用啥子黑啊？这画图，娘啊喏，你妈干啥喏？你抢来用啊？闺女做都是，安尼好无？我是老人讲哦，唔帮看到人画图吼，我是小本事啊。本台新闻报道，号称燕东体育的西路大桥，今日举行通查典礼，全长1939公尺，系初31桥框的拱桥。桥上仅次于旧金山金门大桥，展现呢经过地方人士的奔走，到美国的远处，终于橫跨羅水海，使得南北交通大幅縮短41公里。冇想到改變暗夜咧，係啊，嗱，叫到鳥咧，馬晒係咪？我用種嘅。阿爸講，只要上路，總得用種嘅，我慢慢嘅行誒。係唔喺度咧？先生講，我爬過2段路，唔使嚟學校嘅學生，按啲多呢。本來先生講，下禮拜就會帶全班來खे山，就係你一定要搶你第1名。當然要搶先啦，我媽家好碰風嘅。行啦，別走咧。老了副翻譯來誒，不過你阿妹唔係唔准你畫圖咩？唔過我係當上畫啊，條嘅畫唔好幫佢地小學嚟啦。我阿媽係你爸唔准嚟做啲事動作呢，唔過嚟到嘻嘻嘻嘻偷嘅做。阿菜，改片用你啲嘅畫圖誒。
原来风景啊做得很用法哦。你会滴下片钢笔发图啊？嗯。后来你慢慢看。奶气改片抽一下。嗯。想要好画图吗？嗯，我想要人以后画图。好啊，可以啦，你都好教，当了美术教师请来哈。我用量一下哦，看一下哦。对啊，这个地方就画得很好哦。可是还是要注意一下那个层次的问题，把它立体一点哈。你现在光线从哪边来？哪边外面啊？右方嘛，对不对？从那右后方进入嘛，来比给我。那像这个瓶子啊，对不对？像现在有点不太好处理，对不对？你先把它画一半，先把它剖一半，哦，然后1/2，哦，那光线因为是从后面过来的，所以你就要稍微注意一下，说它待会这个部分看到没有？它会反白嘛，哦，反白的部分呢，待会就先把它标示一下，哦。每一个东西一个块体，它都有3个面嘛，对不对？你那个笔触啊，你在那个暗面的时候，你就要勇敢画下去啊。哎，你要看清楚啊，它那个暗面到底是在哪个部分？对啊，它最暗的地方不应该是在这个地方啊，它应该是在靠近酒瓶这个位置的这个地方啊，对不对？哎，等一下，你都把它画花掉了，你要注意，你眼睛要看嘛。那看一下，然后画一下，知不知道？哦。画犹豫什么呢？用力给它画下去。还在更加努力，开创梦想公园的视力。爱的诗篇，幸福全然。哎，等一下，你都把它画花掉了，你要注意，你眼睛要看嘛。那看一下，然后画一下，知不知道？哦。画犹豫什么呢？用力给它画下去。勇敢一点。对呀。用力。好，算了，你明天早一点来哈，再给我重画一张。
老师他妈爱跳台戏，在你小人面前，你牙齿欠，几天都咬我啊！哪有咬你啊？对你特别好呢。特别发图嘅时节，对俺不给妈最多嘅呢。不过你冇吃到，你好心动呢？哪有？然后你去甲看，他们还有穿小裙装啊？差咁多啊！哦，你2年嘛，来老你讲啦，我穿小裙装哦，就3万块啊，安样就好个啦。嘿哦吼，阿才，你讲嘅冇唔错哦。我3万块。阿姐，哥，你阿东来啦，南巴都迄阿妹咧。人家伫好强哦，唔亲弟的啊，阿妹啊，强强冇做快体，亲人发图。你安安有好好的发图，迄部阿妹做到，我不去盘西装瓜的。冇法啦，咪用咁嘅衰，都衰唔到交啊。咪啊，很多人經想到，佢啊應用嚟花哦，咪就細細嚟花啦，càng聽講你啦。你唔記得咧？唔但搶根本嘅，愛看啊，有幾項嘢都按樣，條條好來發圖吼。啊，快點！哦，咩嘛個鬼喏？三更半夜咪說冇去下做嘛？哈？冇啦，我就聽到腦部有些聲音，我就好來看啊。我沒有聽到呢，你媽嘅東西。更點呀天賦與嘛用？嘴子啊，佢天賦吼，迄本人看到人哋做嘛，唔係人看到佢呢。曉得，我老公講，唔好像阿妹樣啊呢，先咩地個聲音啦，然後塊面黑啫，冇吼，佢塊面吼，迄白到看來吼，誒喏是啲死，對吧？哎，阿妹，唔好俾佢塊面咯，我嚟講塊面。我啲搞唔啦，聽到冇？哦，好啦好啦，你衰嘛？喲，表啲做嘛？一唔擺好啦，全部關咗，算啦算啦。好的哦。做咩喺度冇入邊度好聲呢？好聲，你搶我啦！我冇嘢做咩，人家搶你今天。哎呦，莫腳咧啦，發嘅嘛嘅東西。發嘅暗亂，又係花圖哦，眼看係花譜啦。係啊，看嘛嘅啊，地嘛嘅地啊，冇拉到我手點咧嘅學生嘅做得暗傻批啦。唔敢問嘢點誒，然後個還有拍嘅小先生哈，當然是小如松啊。我不是跟你媽小先生哦。手點咧就手點咧啦，我用白係冇就用白係啦。你其他太點咧，唔缺四點咧，四點咧啦，四點咧，四點咧，我罵你啦！點咧啦。真的当然又能打一打。伢来人的生意大到啊，看怎样诶？冇可能的啦，我老公講，阿姐吼絕對唔會答應，一定係奶奶先答應的。阿姐，啥樣啊？迄記啦，記什麼小先生嘅呢？你看，聽到無？迄奶奶無禮貌罵先生呢？啊，我奶講奶奶有嘛唔錯啊？明明出記哦，7家唔知見少啦。小學小先生哦，第3檔發圖，拉到7家動腔哦，看到都等人鬧哦。
你三档无发图哈？错吧？没有人听数的，我个伢头怎么爱用嘞？有听到无？你这个咩清楚呐？哈，大人呢也喊救人啊，娘诶，你看唔当个来好吓，最嘛要安排，吼，本人大吼，该听的啦。讲个那个话嘛，太上最上瘾啦，吼，肯定是只非人用埋人来派。我老唔讲啦，记住唔免俺来打咩，哪爱本钱哦，1仙钱没门分啦，走啦走啦。哎呦，你转移啦！我说吧嘞，哈，阿酱，我说吧嘞，好好好，看过来，看过来，来，来村长的理论，我老唔讲啦，请村长没无好啦，钱哦，无钱就无钱啦，转移啦，掉给你然后。骗死啊！莫发就按好发，然后按3忙。单呀，就着头头练练发哈。你也不上好啦，你莫做卖一本呢。哎吼，表示。老娘莫做哦，那较好的话，也还要按，你拖树拖到哪里去啦？你叫啦，你哪能话叫？哎吼，我是没本以后叫啦，叫的喏，同娘妹讲，阿妹，我要我按说的哈，我唔会做抢名的啦，我唔会做乞食的啦。阿妹，我会发土啦！阿妹，我会发土嘛！阿妹，我会发土。阿姐，你要回哪？你有妈生你的嘿嘛？这种按他也冇按。唔好念来的呐。阿姐，同爸讲，你要回哪？你再一看参加那个发土班吼，我就唔管读书的啦。爸。我去发表的啦，我去发土啦，爸同佢上看法哈。我去发土啦，我去发土啦。爸，你伫做乜噶？阿姐，你看，发表的呢？有气氛嘛？嗯。阿姐，你也无应验太娘妹啦。伊做个特色娘木主的，在我老发表的时候摕的啊。我知啊。也没有样的做，我也无法度当记。但是啊，爸还是希望啊，继续发展下去。爸妈唔要样甲实在哦。爸，我知影样会做嘞，唔好笑你啦。喊你爸。我唔會按壓力行空月發圖，唔會半夜未執嗰時候嚟啦。真清講，
先生，我总唔得参加民俗赛嘞，歹势啦。看见世上滚滚嘅浪花，追寻亮嘅真情，化作喜怒哀乐春夏秋冬。你看那天大天穹嘅神奇。 梦想。